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汕尾的，汕尾陆河的，陆河罗西的。罗西的话这样说，男的叫奶仔，女的叫美仔。我喜欢你叫爱汉你，我讨厌你叫爱捞你。我想和你在一起，我爱捞你走一下。我是江西的，江西赣州的，赣州于都的。于都话是这样说，吃饭叫谁饭，说话叫话四，丢人叫跌骨，造孽叫操哦。我是台湾的，台湾新竹的，新竹客家人，客家海陆的。客家话是这样说，伯父叫阿爸，婶婶叫阿金，叔婆叫叔婆，外婆叫甲婆。这样你学会了吗？我是福建的，福建龙岩的，龙岩上杭的，上杭南阳的。南阳话是这么说，爸爸叫做包包，妈妈叫做毛毛，外婆叫做我甲，姐姐叫做姐姐，哥哥叫做勾勾。若那妞那穷心哪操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鹤山的，鹤山鹤城的。鹤城客家话是这样说，你好叫你好，什么叫妈该，靓女叫靓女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韶关的，韶关翁源的，翁源电视台的。翁源反诈这样说，龙岩盘有太爱高，台盘包厢供养利息一放羊肉包一包票，免费旅游都爱注意嘞。天上不会跌行病，谁人谁会黑行情，绿豆诈骗开包机才能退回羊肉钱。我是广西的，广西来宾的，来宾武轩的，武轩统领的，会讲客家话，客家话这样教，睡觉叫摔跤，花生叫踢挑，红薯叫番薯，去玩叫西撩，爱黑哈嘎你爱讲哈嘎哇。我是湖南的，湖南郴州的，郴州乳成热水的，热水话这么说，太阳叫捏头，赶集叫复习，喜欢叫欢喜，外公叫甲根，小孩叫什么贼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普宁的，普宁客家的，客家话这样说，爷爷叫阿公，奶奶叫阿婆，吃饭叫雪饭，喝茶叫喜茶。我是福建的，啊福建漳州的，啊漳州平和的，啊平和长乐的。他们都说闽南话，唯独我讲客家话。俺也唔知为乜解，反正从小都这样。俺在福建福州米家区，如果很爱米家区，记得来听俺米哦。我是江西的，江西赣州的，赣州赣县的。赣县话是这么说，吃饭叫做稀饭，姐姐叫做鸡鸡，哥哥叫做锅锅，撒娇叫做赖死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新宁的，新宁的客家话是这样说的，姐姐叫鸡鸡，哥哥叫锅锅锅锅锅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混用的，胡牛胡平林，奶公黑嘎啦，奶公黑嘎你听不懂，听不懂你没爱嘛，没搞你嘛。我是四川的，四川成都的，
成都新都区，新都客家话是这样讲，这个叫做竹节子，青蛙叫做墙盖，小孩叫做阿玛呀，蜻蜓叫做叮叮猫，老鼠叫做老鼠子，外婆叫做家婆，结束叫做赛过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大埔的，大埔茶阳的。客家话是这样说，爸爸叫爸爸，妈妈叫妈妈，哥哥叫哥哥，姐姐叫姐姐，爷爷叫达达，奶奶叫佳佳，偷懒叫懒师，喜欢叫胆影响，美女叫美女就是我。我是广西的，广西来宾的，来宾客家的，客家话怎么说？吃饭叫做吃饭，去玩叫做西撩，回家叫做归夸，夸女孩子怎么夸？给咱妹姐两块多。我是江西的，江西赣州的，赣州瑞金市，瑞金话这样说，女孩叫做龟捏巴，帅哥叫做阿天瓜，美女叫做糟发忒，宝贝叫做阿大宝。嗨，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五华的，我们客家话是这样说的，吃饭叫做吃饭，下雨叫做落水，闪电叫做佛山呀，蟑螂叫做王彩丽，阿玲叫做你是妹。我是潮州的，潮州姚平的，姚平客家的，客家话听我说，老公叫 long， 老婆叫补喵，男孩叫尖字，女孩叫麦字，螃蟹叫 low hey， 吃饭叫鸡柳，喝茶叫雪草，安等银行再来雪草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河源的，河源客家的，客家话这样说，你在干什么？你在追呀？你想干什么？你说呢？哈，好兴奋喽，好敢玩哦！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汕尾的，汕尾陆丰的，陆丰八万的，八万话是这样说：睡觉叫什么？吃饭叫什么？出来玩叫出来聊啊！我是江西的，江西赣州的，赣州话是这样说：彩票是菜票，选号叫见号码，装色球叫送色球，快乐吧叫凯老板，中奖叫冲奖，跟俺来一下冲奖吧。我是广西的，广西柳州的，柳州柳城县，柳城县客家妹，客家话是这样说的：吃饭叫吃饭，睡觉叫睡觉，刷牙叫粉呐，洗脸叫洗面，去玩叫去料，你学会了吗？我是福建的，福建龙岩的，龙岩连城的，连城话怎么说？老妹子滴滴他，大你送锅叉，锅叉啥个是通个，锅叉啥哎缺什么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西宁的，西宁客家妹，客家话是这样说：帅哥叫靓仔，美女叫靓妹，下雨叫落水，睡觉叫摔猛，回家玩叫转咖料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平远的，客家话是这样说：美女叫靓妹，帅哥叫塞狗，干什么叫周马癌。我是江西的，江西赣州的，赣州会昌县，会昌西江镇，西江石门的，石门话是这样说：窗户叫德门子，他打我叫吴大年，吴太聪明叫阿天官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河源的，河源紫金的，紫金客家的，客家话这样说：睡觉叫睡母，吃饭叫吃饭，下雨叫落水。我是广东
惠州惠东县，惠东话这样讲，吃饭叫进饭，洗澡叫洗行，帅哥叫开林哦。我是江西的，江西赣州的，赣州南康的，南康区家具城，家具城嘉兴精品馆的，南康话这样说，买家具买嘎居，到嘉兴精品馆，到嘎兴精品宫，成长王国，成长王国，买家具就到，买嘎居出道。长盛百年成长王国哟，长盛百年成长王国哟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惠州的，惠州淡水的，淡水话是这样说，小便叫做欧喵，大便叫做欧屎，小可爱叫做泰林哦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客家的，客家话怎么讲，让我来教你。吃饭叫做吃饭，晚饭叫做吃呀，爷爷叫做阿公，奶奶叫做阿婆，靓女叫做靓妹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清远的，清远英德的，英德客家的，客家话怎么说，爸爸叫阿爸，妈妈叫阿妹，爷爷叫阿公，奶奶叫阿酱，屁股叫师傅。我是广西的，广西贺州的，贺州八部的，我就是客家话，客家话是这样说，爸爸叫阿爸，妈妈叫阿妹，哥哥叫阿哥，姐姐叫阿锦，弟弟叫老台，妹妹叫老妹，我喜欢你叫我钟妮妮。我是江西的，江西赣州的，赣州榆州县，榆州话是这么说，男孩叫做比拉，女孩叫做冰眼，吃饭叫做吃饭，聊天叫做超听，吹牛叫做花白，漂亮叫做标志，不听话叫粪鸡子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蕉岭的，蕉岭客家这样说，吃饭叫吃饭，早餐叫吃贼，午餐叫吃猪，晚餐叫吃鸭，知道叫迪蛋，喜欢叫中医，男孩叫睡狗，女孩叫睡摸，好友见面聊完这样说，他吃斋来爱我卡斯惨。我是江西的，江西宜春的，宜春万载的，万载客家的，客家话是这么说，中午叫住边，晚上叫亚布，睡觉叫睡母，洗澡叫洗神，下雨叫落雨，黄瓜叫裂瓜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河源的，客家话要这样说，小可爱叫做奔鸡，很聪明的叫番薯头，我的天哪、啊、叫阿巴天，黄心凌叫猛心凌。多说一点，想我就多看一眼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小方的，韶关日昌的，乐山梅花镇的，梅花镇说客家话，男生叫来自你，女生叫我自你。我是福建的，福建龙岩的，龙岩上杭县，上杭县话这样说，爸爸叫做包包，妈妈叫做毛毛，哥哥叫做老宝，妹妹叫做老母，厕所叫做师姑，蜘蛛叫做老乔，扫把叫做工肉，胖子叫做奶童，渣男叫做东面人，渣女叫做什么标志。我是广西的，广西贺州的，贺州八部的，八部桂林的，桂林爱民的，客家话是这样说的，姐姐叫阿甲，爷爷叫阿公，装水的水瓢叫索马，睡觉叫睡梦，回家叫准五卡，沙发叫沙发，吃饭叫吃饭，女儿叫妹子。
山岐山都兼有，像我这样的要不要认识一下？我是福建的，福建龙岩的，龙岩长汀南山镇，南山镇汉族，在我们南山这样说，妈妈叫伊呀，爸爸叫拔，吃饭叫吃饭，老公叫老金。我是江西的，江西赣州的，赣州石城的，石城平山的，平山话是这样说，吃饭叫做吃饭，丝瓜叫做乱结，红薯叫做翻撒，膝盖叫做起头脑，脚后叫做狗狗飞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惠州的，惠州惠城区，惠州话是这样说，帅哥叫做蔡林翁，青蛙叫做尹翁，坏人叫做 Cam Cha， 喜欢你叫行林飞回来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韶关的，韶关丹霞的，丹霞有什么好吃的？水南的苦瓜，吐露的口，空气的松鱼，富含的肉，茶花庙的凉人，羌胡同的肉。我是江西的，江西宜春的，宜春铜鼓的，铜鼓客家话这样说，妈妈叫妹妹，爸爸叫爸爸，奶奶叫甲甲，爷爷叫爸爸，外公叫阿哥，外婆叫阿婆，女儿叫妹子，儿子叫赖子，美女叫蒋妹子。你在那干什么叫？你车盖子高吗？哎呦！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汕头的，汕头两音的，两音东北的。我们那里说的是客家话，吃饭叫西空，吃粥叫西蒙，出去买菜叫做 Licky My Ham， 白吃叫胖紧，香蕉不熟叫做香蕉嗯熟。我是江西岛，江西赣州岛，赣州会昌岛，会昌话是这么说的，爸爸叫爸爸，妈妈叫妈妈，喜欢叫喜红，漂亮叫妈强，老公叫老根，你学会了吗？我是龙岩的，龙岩永定七，永定七福山乡，客家话是这样子讲的，吃饭叫吃饭，爷爷叫阿公，奶奶叫阿婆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韶关的，韶关南雄的，南雄话这样说，吃饭叫吃饭，爷爷叫根根，奶奶叫甲甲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客家的，我们客家话是这样说，青蛙叫拐力，帅哥叫控哥，美女叫乐多，还有就是夸奖你叫嘿喂汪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河源的，河源和平县，和平话怎么说，回家叫做归屋卡，小孩叫做西老哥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梅县的，梅县话是这样说，圆脸镜叫做眼面镜，宝贝叫做宝贝，不要叫做唔爱，喜欢叫做中意，讨厌叫做得你呢，生气叫做反令佛，生气叫做反令佛。我是广西的，广西玉林的，玉林博白县，博白客家人，客家话是这么说，空心菜叫翁揣，吃饭叫谢饭，打水的那个瓢叫瘦麻，我爱你叫爱爱你。我是江西岛，江西赣州岛，赣州会昌岛，会昌话是这么说的，爸爸叫爸爸，妈妈叫妈妈，喜欢叫喜红，漂亮叫妈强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河源的，河源龙川的，龙川盐镇的，盐镇话是这样说，爷爷叫做阿姑，奶奶叫做阿贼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平远县，平远县是这样叫，爸爸叫做阿爸，妈妈叫做阿妈，哥哥叫做阿哥，姐姐叫做阿姐，
帅哥叫做帅波，美女叫做靓妹。我是江西的，江西赣州的，赣州寻乌县，寻乌话是这样说，吃饭叫稀饭，少女叫曼谷，帅哥叫塞国，是吗叫黑咩，这样叫暗农，干嘛叫做么给，无语叫趴咧，欢迎来到大寻乌，请你吃脐橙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河源的，河源东源人，东源话是这样说的，吃早饭叫做西郊，吃午饭叫做西酒，吃晚饭叫做西鸭。喂，他们在吃饭啊。我是江西的，江西赣州的，赣州兴国的，兴国话是这样说的，吃饭叫恰饭，睡觉叫歇懒，太阳叫捏腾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惠州的，惠州惠东的，惠东客家这么说，鸡蛋叫盖春，菜篮子叫烧鸡，神经叫半吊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西宁的，我们客家话是这样说的，吃饭叫做吃饭，睡觉叫做睡梦，我爱你叫麻烦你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惠州的，惠州博罗的，客家话要这样说，吃饭叫做吃饭，干嘛叫做做马该，回家叫做转欧卡，衣服叫做三夫，头发叫做九男猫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新宁的，新宁的客家妹，客家话是这样说的，哥哥叫做阿哥，妹妹叫做三妹，吃饭叫做吃饭，睡觉叫做睡母，我爱你是这么说的，我爱你哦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韶关的，韶关客家人，客家话可以这样说，吃饭叫稀饭，睡觉叫睡觉，喝茶叫宁茶。我是广西的，广西玉林的，玉林博白的，用博白话来说，爸爸叫做爸爸，靓仔叫做登机看，在干嘛叫做买礼。我是江西的，江西赣州的，赣州兴国县，兴国话是这样说的，爷爷叫阿公，奶奶叫阿婆，爸爸叫牙老，妈妈叫嗯妹，帅哥叫帅哥，美女叫靓妹，宝贝叫满嘴，垃圾叫欧洲，喜欢的人叫心肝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五华的，五华客家话是这样说的，吃饭叫做吃饭，回家叫做做午卡，下雨叫做落水，睡觉叫做睡梦，冲凉叫做洗身，傻瓜叫做傻货，我爱你叫爱爱你，干嘛是滚嘛给，生气是掉脸货，喜欢是被你吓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河源的，河源话这样说，开心叫呼哈巴提，开干叫准修巴提，生气叫发烂杂，撒娇叫发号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大埔的，大埔胡料的，胡料话是这样说，爷爷叫阿呆，奶奶叫阿奶，下雨叫落水，鸡蛋叫盖春。我是江西的，江西赣州的，赣州信丰的，信丰铁石口的，铁石口话是这样说的，爸爸叫雅乐，妈妈叫欧乐，男孩子叫喝上子，女孩子叫莫姐子，而我就是莫姐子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河源市，河源紫金县，紫金话是这样说，妈妈叫做妈妈，外公叫做甲公，下雨叫做落水，青蛙叫做改子，吹水叫做擦太泡，
嘿唔嘿，搞赞叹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英德的，英德清堂的，客家话这样说：爷爷熬阿公，奶奶熬阿家，儿子熬妈子，女儿熬妈女。欢迎来我家，六起没起弄米起，弄茶啪茶凉风茶。我是江西的，江西赣州的，赣州会昌县，会昌话是这样说的：吃饭叫稀饭，地瓜叫法西，玉米叫保险。我是台湾的，台湾新竹的，新竹客家人，客家海路的，客家话是这样说：吃饭叫做洗盘，喝酒叫做洗酒，大便叫做恶习，打炮叫做复炮。这样你学会了吗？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新宁的，新宁的上山人，新宁客家话是这样讲：婶婶叫妹妹，舅舅叫阿 Q， 青蛙叫盖里，蟑螂叫王菜丽，南瓜叫盘普，玉米叫保雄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河源的，河源龙川妹，龙川话是这样说：女孩子我姐你，男孩子来姐你，蜻蜓有美丽，青蛙盖里，讨厌你得不闹，喜欢你得不浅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新宁的，十年嘛感到你搞，男人叫冲不高，女人叫凤林高，女孩叫麦仔里，男孩叫赖仔里，小可爱叫西柳凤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姚平的，姚平新丰的，新丰话这么说：爷爷叫阿公，奶奶叫阿妈，男孩叫点子，女孩叫美子，帅哥叫李哥。我是福建的，福建龙岩的，龙岩五平的，五平话是这么说的：很美叫后江，女孩叫西麦子，男孩叫西拉子，五平是个好地方，来五平我养你。哎呦，这个西麦子喊我够喊讲哦，都到喊一起尿撒，快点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河源的，河源原城的，河源话这样说：在吗叫揣摩，天哪叫阿巴天，好厉害叫好别水，好可爱叫好赞鬼，在哪里叫大巴龟，踹赖子脸皮厚叫面皮宽，有包有暖，好关心你叫好欠你，好喜欢你叫好中意你，好想打你叫好想等休班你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交流的，客家话是这样说的：吃饭叫吃饭，男孩叫蒙古，女孩叫连摸。我是江西的，江西赣州的，赣州龙南的，龙南话是这样说：奶奶叫做阿家，爷爷叫做嗲嗲，吃饭叫做吃饭，睡觉叫做睡高，喝酒叫做喝酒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惠州的，惠州城区的，惠州话是这样说：洗澡叫做冲凉，吃饭叫做吃饭，睡觉叫做睡梦，爷爷叫做阿公，奶奶叫做阿婆，外婆叫做假婆，外公叫做假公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河源的，河源龙川的，龙川话这么说：昨天叫陈不念，今天叫顶脸，明天叫敏早脸，吃早餐叫十早，吃午餐叫十九，吃晚餐叫十扎，不理你叫大。我是江西的，江西赣州的，赣州会昌的，会昌话是这样说：女孩叫妹贼，男孩叫赖贼，吃饭叫吃饭，睡觉叫醒啊，贪吃叫做压睡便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平远的，平远大浙的，客家话是这么说：傻瓜叫做蒙古，屁股叫做石鬼。
我是江西的，江西赣州的，赣州于都的。我们那里你在干嘛？车姑娘，哥哥叫什么？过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惠州的，惠州龙门的。龙门客家这样说，对不起叫对不住，请原谅叫请原谅，谢谢你叫道歉你，我爱你叫爱恩你，喜欢你叫中音你，你中音爱吗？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新宁的，我们这边的话是这样说的，靓仔叫梦谷，美女叫起老，傻瓜叫索货，生气就叫做 say goodbye。江西的，江西赣州的，赣州兴国的，用我们兴国话这样说，早上叫清早，中午叫暗啾，晚上叫亚布，很聪明叫黑曼屌。我是江西的，江西赣州的，赣州桃江的，我们桃江话是这样说，老公叫老干，老婆叫胡捞，爸爸叫牙捞，妈妈叫勇捞，爷爷叫嗲嗲，奶奶叫奶奶，外公叫伟干，外婆叫伟铺，小孩叫沈阳绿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惠州的，惠东话是这样说，美女叫靓妹，帅哥叫靓仔，聪明是所在，可爱是不该，喜欢你叫温迪飘，来到惠东这样说，有谁找茬报我名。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大埔的，开高发黑而用狗，下雨叫猫水，说话叫狗发，女朋友叫塞帽子。我是江西的，江西赣州的，赣州石城的，石城话是这样说，美女叫美女，帅哥叫帅哥，眼睛叫眼睛，鼻子叫屁股，嘴巴叫嘴管，耳朵叫你导，你学会了吗？我是广东的，广东梅州的，梅州新宁的，新宁是假客家的，外公叫假公，外婆叫假婆，妈妈叫阿妈，爸爸叫阿爸，爷爷叫阿公，奶奶叫阿婆，吃饭叫吃饭，睡觉叫睡母，喜欢我点个赞。